欢迎收睇生活调查团，我系琪琪。嗱，鸡蛋咧就系我哋经常都会食到嘅食物。咁最近咧有条报道就话到，有位女士咧将鸡蛋放微波炉入边进行加热，发生爆炸而导致毁容。咁到底系鸡蛋嘅问题，抑或系微波炉嘅问题咧？喺度咧仲要提醒一下大家，可以关注我哋嘅微信公众号，参与我哋嘅有奖问答。咁同时，如果你喺生活上边有啲咩疑问想揾我哋调查嘅话咧，亦都可以拨打我哋嘅爆料热线8388-7085。好啦，下边嘅时间即刻进入我哋嘅调查。近年以嚟，关于微波炉加热鸡蛋发生爆炸嘅事故就层出不穷。2014年8月13日，江苏省一位吴女士喺用微波炉加热三只鸡蛋，结果鸡蛋发生爆炸，吴女士面部受到重伤。2012年3月31日，武汉市一位周婆婆将鸡蛋放喺微波炉加热，结果微波炉发生爆炸，好彩系冇人员伤亡。咁系咪用微波炉加热鸡蛋就会发生爆炸呢？爆炸嘅原因系微波炉定系鸡蛋呢？用微波炉加热鸡蛋到底会唔会爆炸呢？但我哋而家咧就要做翻个实验。大家睇到啦，我手上咧攞住有四个已经熟咗嘅鸡蛋，我可以打开一个俾大家睇下，剥一个俾大家睇下先。大家睇下，真系熟噶，啊，仲好香添。嗱，咁我而家咧就会将剩低呢三只鸡蛋咧放微波炉入边进行加热，到底会唔会爆炸呢？就惊，有冇搞错啊？导演安排啲咁嘅工作，唉，行远少少先。唉，爆咗咪炸都。好臭！真係好爆，好爆，好爆！我越發明先熱咯，佢爆咗嘅話，佢會毀容。嚇死我啦！哇！大家頭先都睇到咧，真係嚇親奇奇，哇！嚇到我扎扎跳，大家都睇到啲雞蛋已經爛，哇！好爛，啲雞蛋咧已經開曬花啦，我哋可以嗱，攝像師可以近過嚟咁樣睇下幾咁恐怖啊！咁我個人咧覺得好好奇，嗱，加熱熟雞蛋會爆炸，咁加熱生雞蛋又會唔會爆炸啦？调查资料显示，有人加热生鸡蛋添，唔少网友同样讲啦，呢种方式咧同样系会爆炸嘅。咁到底系咪真嘅咧？嗱，头先咧真系吓到琪琪咧，瞬间冇晒心情。咁但系咧，为咗我哋节目咧，我哋实验仲要继续噶。而家我哋要做呢个实验咧，就系将生鸡蛋放微波炉入边进行加热，睇下到底又会唔会爆炸咧？会唔会炸到一撇一撇咁样更加核突咧？嗱，呢个咧就生嘅鸡蛋，我可以打烂一个俾大家睇下。咁同樣咧，我哋都係將剩低嘅呢三隻雞蛋咧放微波爐入邊加熱，真係有陰影。咁喺琪琪打著火嘅時候咧，我建議各位攝像師可以後退少少，因為我個人咧覺得有少少驚魂未定嘅感覺。咁可能鏡頭前嘅各位觀眾咧會覺得琪琪好怕死，其實琪琪咧就唔係最怕死嘅一個。咁鏡頭咧可以特寫一下我哋其中一位攝像師咧，已經係咁樣嘅一個 pose 噶啦。唉，哇！我哋而家可以聽到咧，呢啲雞蛋咧喺微波爐入邊咧啪啪啪咁響，我諗咧啲雞蛋已經爆曬。哇！呀，好核突啊！大家看到啦，呢啲生雞蛋已經基本上熟咗啦，除咗入邊蛋黃。咁其實情景咧同頭先熟雞蛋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一個生嘅雞蛋咧就仲爭蛋黃入邊咧唔係好熟嘅啫。嗱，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微波爐嘅四周圍咧都已經係呢啲雞蛋碎噶啦，非常之核突。咁我可以將呢個都攞埋出嚟俾大家睇下，呢啲邊邊呢啲蛋黃同埋蛋白咧都已經。基本上炸碎曬啦，咁而入邊嘅話咧，我哋特寫可以睇到啦，亦都係非常之邋遢嘅。
通過咗呢兩個實驗咧，我哋可以知道，無論係生雞蛋亦或熟雞蛋都好咧，只要放入微波爐入邊進行加熱嘅話咧，都會爆炸。咁我喺度諗啦，咁到底係雞蛋嘅問題，亦或係微波爐嘅問題咧？微波呢，它是可以穿透食物的，进去以后呢，遇到水分，它就会变成热，从微波的能量呢，辐射的能量变成热能，所以呢，它跟这个锅啊是不一样的。锅的热量呢是从食物的表面传到内部，而微波呢直接就是从内部就加热了。那鸡蛋你放进去以后呢，微波穿进去，它就会把蛋黄里面的水分呢加热气化，它变成气以后呢，里面就会膨胀，它到一定程度呢，它外面的蛋白是把它包住的，所以就会爆掉。所以用微波炉加热鸡蛋是比较危险的，各位千祈不要为了方便而用微波炉加热啦。咁为了安全呢，在生活当中仲有边啲嘢系唔可以用微波炉加热的呢？如果是密闭的东西，你放进去加热，肯定就是有这样问题。比如说极端一点，我们说拿一个生鸡蛋放进去的话，那就更惨了，因为鸡蛋壳把它包住，里面它那个蛋白蛋黄一加热变成气体以后，它一炸一定就把那个微波炉里面崩得就惨不忍睹了，对吧？所以就是比如还有一些比如板栗啊之类的东西有壳的，你直接拿来加热，它也就会，因为它封住嘛，里面的水分出不来，它就会爆。一样的道理，跟鸡蛋是一样的道理。所以咧，为咗大家嘅安全起见啦，大家千祈唔好用微波炉加热鸡蛋啊，特别系嗰啲白领一族咧，中午嘅时候咧，好中意戴饭盒噶嘛。咁如果你饭盒入边系有鸡蛋嘅话，千祈唔好放去加热，因为咁样嘅话咧，系非常非常之危险噶。所以用微波炉加热鸡蛋会爆炸呢条禁忌咧系真噶，唔系生活当中，只要系带壳嘅、带皮嘅以及密封嘅嘢都唔可以用微波炉加热。咁关于鸡蛋，除咗唔可以用微波炉加热之外，仲有住边啲禁忌呢？调查员准备向街坊请教啦。嗱，而家嘅时间咧就嚟到咗生活调查团送蛋会嘅时间啦。咁如果你错过咗上一次生活调查团嘅试食会咧，呢次送蛋会你一定唔可以错过。所以行过路过街坊咧，千祈唔好错过，可以过嚟行一行，睇一睇嘅。嗱，大家睇到啦，我面前摆住有好多好新鲜同埋非常之有营养嘅鸡蛋，就系送俾大家嘅。诶，阿姨可以过嚟睇下。鸡蛋同鹅肉都唔一样。鸡蛋系啊，系啊。因为比较毒啊，高胆固醇啦。鸡蛋啊。胆固醇高吧，就管知道这个鸡蛋是那个黄吧，老年人不可以吃，吃完了以后容易得硬化，动脉硬化。我听人哋讲话咧，食咗中药唔好食鸡蛋。可能有时候唔可以同某一啲食物一起食咯，即系好似豆浆同鸡蛋或者牛奶同鸡蛋。我觉得胆固醇高的应该尽量不吃吧。通过采访，有些街坊认为鸡蛋和豆浆、牛奶不可以一起吃，感冒又不可以吃鸡蛋，特别是胆固醇高的老年人更加不可以吃鸡蛋。咁随后调查员在网上搜索，都发现大家和街坊一样存在着这些疑惑。咁真相到底是怎样呢？马上为你逐一调查。首先为你调查鸡蛋和豆浆到底可不可以一起吃。大家之所以认为豆浆不可以和鸡蛋捞在一起吃的原因有两个，一个就是认为豆浆当中的胰蛋白酶会和蛋清当中的卵虫蛋白相结合，造成营养成分流失。而第二个就是大家都会认为蛋清当中的黏性蛋白会和胰蛋白酶相结合，从而就导致蛋白质分解受到阻碍，从而降低了人体对蛋白质的吸收率。从这两个理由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关键的因素，就是胰蛋白酶。不知道在豆浆当中是不是有这种物质呢？又会有多少呢？为了调查豆浆入面到底有多少胰蛋白酶，调查小组同不同的地方买了两杯豆浆送到专业的检测机构检测。通过检测，两物送检样品都是不含有胰蛋白酶，那是为什么呢？实际上在豆浆的加工过程之中，在没有煮熟之前，就是生的豆浆的时候，它含有比较丰富的抗胰蛋白酶，
这个物质。实际上抗胰蛋白酶这个物质呢，它本身是一种蛋白质。我们把豆浆煮熟这个过程中，这个蛋白质会出现变性，也就是说酶的失活，那么这个失活以后它会分解，所以我们在加热后的豆浆，就是煮熟后的豆浆里面再也检测不到这个抗胰蛋白酶的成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喝的豆浆是安全的，你拿来搭配面包搭配鸡蛋都没有问题。所以话咧，豆浆当中咧系唔存在胰蛋白酶嘅，咁亦即系话咧，豆浆同鸡蛋之间咧亦都唔存在住啲乜嘢禁忌。所以豆浆同埋鸡蛋系可以一齐食嘅，唔存在乜嘢禁忌。但系与此同时咧，街坊同埋网友都流传住一个讲法，就系鸡蛋同牛奶唔可以同时食，咁又系真定系假嘅咧？我頭先咧就喺網上查咗下，發現大家咧之所以認為牛奶同雞蛋唔可以一齊食嘅原因咧，係因為兩者嘅營養成分咧會發生反應，從而降低營養價值。咁到底事實嘅真相係點樣嘅咧？下邊我哋即刻嚟做翻個實驗。黃師你好，嗱你睇下，我呢度咧一盒牛奶，兩隻雞蛋，因為咧好多人都話牛奶同埋雞蛋咧唔可以撈埋一齊食噶，咁如果撈埋一齊食嘅話咧，會降低佢嘅營養物質。咁其實事實上係真係咁樣噶咧？呢兩個最主要嘅營養物質，最主要嘅成分都係蛋白質嚟嘅啫。咁我哋要檢測佢係咪撈埋一齊會降低呢個營養物質，我哋要做一個牛奶嘅蛋白質同埋雞蛋嘅蛋白質。再做一個呢兩個混合之後嘅蛋白質會，即係再做一個對比，然後睇下佢係咪會降低。咁就話要做三個測試。三日的時間過去了，調查小組又驅車到了檢測機構採訪，結果雞蛋的蛋白質營養成分是 13.22， 牛奶的蛋白質營養成分是 3.16， 蛋白加牛奶混合起來按照1:5的比例測出來的結果是 5.96， 那麼從數據上來講，蛋白質的營養含量成分並沒有減少，所以雞蛋和牛奶同食是不會降低它的營養物質的。但是我們又發現一個問題了，就是雞蛋和牛奶的蛋白質含量都是特別高的，這樣的早餐搭配合不合理呢？其實如果是一個早餐之中，牛奶加上雞蛋，這兩個食物之間並沒有太大的衝突，也就是說你喝牛奶隨時可以吃，搭配吃雞蛋，或者是吃雞蛋同時或喝牛奶，這個兩個食物之間是没有什么冲突，但是如果是你在一餐之中，或者就是说在早餐之中，只是选择牛奶搭配鸡蛋，那么这个搭配呢就变得不是很合理。我们不是说这个食物有什么危险，只是因为这两个食物它都是提供的营养成分都是以蛋白质为主，那么我们的能量物质就是说糖类的物质呢含量很低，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当作早餐吃了以后，对我们身体的能量供应变得效果很差，所以呢我们说这种搭配不是很合理，而不是说这个食物搭配起来会造成我们身体什么损害。所以雞蛋和牛奶一起吃呢，營養成分是不會降低的，也都不會有其他的危害，但是為了可以攝入更加之多的營養，建議大家應該搭配一些比較有營養的食物一起吃。先為大家調查了雞蛋是不可以用微波爐加熱的問題，以及雞蛋和豆漿和牛奶可不可以一起吃，那跟住下來將會為你調查人感冒發燒可不可以吃雞蛋的問題。我個 BB 都四個月大了，是時候吃蛋黃了，但佢感冒咗，我想问一下咁样会唔会有影响呢？仲有啊，我哋大人感冒咗嘅话，可唔可以食鸡蛋啊？感冒的时候最好没有必要吃鸡蛋这类东西，因为它的蛋白质含量过高，不利于我们的消化。感冒食鸡蛋会搞到个病越来越严重，系咪真噶？除了大家都認為雞蛋不好消化之外，另外一個問題大家也都非常擔心的，就是雞蛋本身它的營養比較豐富，吃了之後會導致體內的熱量增加，尤其是煎荷包蛋又或者是炒蛋，會迫使熱量沒辦法發散，從而就令到病情加劇。那到底真相是什麼呢？人感冒發燒的原理又是什麼呢？一般感冒都是病毒感染，
病毒感染就容易，就是有的人就是容易免疫力啊功能低下的情况下，免疫功能不好的情况下就可能引起发烧。一般的低热也有常见，它调节就是发烧这一块呢，主要是丘脑，丘脑在控制发烧。就相当通俗来讲，就什么呢？丘脑就像一个空调似的，相当于空调。你机体哪里有炎症了、有问题了，它就反应出来了啊，这样你体温可能上来了。咁好似鸡蛋呢种高热量嘅食物，会唔会由于佢嘅热量就太高，从而导致发烧更加严重呢？其实这不是绝对的，感冒发烧的情况下，饮食肯定要清淡。清淡饮食，像喝点白粥啊，吃点面条啊，米饭也可以。那么呢，鸡蛋不是觉得老百姓就是好多人说感冒发烧你不要吃鸡蛋了，这个绝对不是绝对谨记的。那么你不可能去用鸡蛋去做炒饭什么的哈，这是不可能的。那你喝点水蛋什么的也可以，做点水蛋什么，这个不是绝对谨记的。发烧是不能吃鸡蛋，这没有科学道理的。所以感冒的时候咧，食啲鸡蛋系唔会加重病情噶。咁而且稍微食啲鸡蛋咧，仲可以补充体能添。但系要注意唔可以太油腻噶。所以感冒发烧可以食鸡蛋嘅，但系观众仲表示啦，胆固醇高嘅老人家绝对唔可以食鸡蛋。可能鸡蛋里面含有的那些蛋白质或者是胆固醇就比较多，那这样子对老年人就。对，就不太好。咁到底系真啦，定系流言嚟嘅咧？有唔少人咧就表示话到，有高胆固醇嘅人咧系唔可以食鸡蛋嘅，因为鸡蛋本身咧就含有好高嘅胆固醇。咁事实嘅真相又系咪真系咁样咧？调查员为咗知道真相，带住鸡蛋又驱车嚟到咗专业嘅检测机构。Hello， 郝老师你好，打扰您了，在忙呀。老师您看我手上呢就拿着两个鸡蛋，因为好多老年人呢都说不敢吃鸡蛋，就怕鸡蛋里面的胆固醇太高了，所以呢我们就想麻烦您帮我们检测一下鸡蛋里面的胆固醇究竟有多高。鸡蛋里面的蛋黄胆固醇含量是11.8毫克每克，在肉食类的食物里面呢，它的那个含量是相对比较高的，所以的话就比猪肉呀那些肉食类都会比较高一点。比较而言，鸡蛋当中的胆固醇呢都仲系比较高嘅，咁唔通就系因为鸡蛋当中的胆固醇比较高，同样系胆固醇高嘅老年人就唔可以食鸡蛋了吗？就是老年人如果是他本身胆固醇高呢？那第一呢，它没有所有东西是，很严格的禁忌的，因为鸡蛋里面它其实含有的营养成分呢，有时候我们人体是需要的。如果是你长期然后进食某一类的东西的话呢，还是会产生一个营养不均衡。第一，我们不说胆固醇都是坏东西，啊，但那有些胆固醇呢是好的，只不过是涉及到你每天要摄入多少而已。我们说呢，一般的。胆固醇高的老年人呢，也不是说硬性规定他都不能吃鸡蛋了，我们只是要求他的量，还有他的吃的方法，然后有所规定，啊，比如说一天可能我蛋白吃一点，然后鸡那个蛋黄呢，蛋白整个可能都吃了，但是呢，我的蛋黄呢，我稍微吃一点，没有整只给吃掉，都可以了。所以胆固醇高的老人家呢，是可以吃鸡蛋的。咁只要一日之内唔好食太多就得噶啦，一日可以食半个蛋黄，因为入边含有好多嘅磷之类嘅矿物质成分，系有利于老年人嘅身体健康噶。所以话胆固醇高嘅老年人唔可以食鸡蛋呢种讲法咧，只不过系一个流言嚟嘅啫。咁同时亦都有唔少人表示话到鸡蛋咧唔可以生中，因为入边咧会含有大量嘅沙门氏菌，呢个又系咪真嘅咧？为了调查生的鸡蛋入面会不会含有沙门氏菌，调查小组将鸡蛋送到了专业的机构进行检测。通过检测，土鸡蛋的沙门氏菌是5个每立方厘米，而饲料鸡蛋中的沙门氏菌是4个每立方厘米，品牌鸡蛋当中的沙门氏菌是7个每立方厘米。那是不是真的不可以生葱饮呢？其实这个问题从营养的吸收价值方面讲呢是可以的，没什么大问题，只不过这最关键的安全隐患就是来自于鸡蛋皮，
啊，或者是有一些本身为鸡蛋的来源，是不是一个好的鸡蛋？比如说这个是最近呢正在禽流感流行的时候，你也是这样吃的话，可能就你的风险然后就增加很多。那第一，你可能得要把那个鸡蛋壳外面处理一下先，然后干净了然后再打，因为有时候你打的时候，那手沾到那个蛋液一进去，然后就那个可能有些菌，因为用开水，毕竟用开水来讲呢，可能接触的时间比较短一点，温度可能也没那么久啊。但是从那个理论上来讲，我觉得冲鸡蛋这个东西呢，因为冲了鸡蛋之后，其实我们鸡蛋有时候生吃都可以的啊，但是你进去之后呢，如果鸡蛋通过热水然后加热的时候，它会稍微变性一下，变性呢就更加利于人体吸收了。所以生冲鸡蛋存在住一定的风险，如果一定要生冲鸡蛋的话，咁就需要保证鸡蛋的卫生以及冲鸡蛋的水是足够高温啊。另外建议大家尽量食少啲生鸡蛋以及系半生半熟的鸡蛋啊。通过咗调查，我哋知道咗鸡蛋禁忌的好多真相，但系仲有一个问题，就是我哋每日应该食几多只鸡蛋先至好呢？关于吃鸡蛋的量呢，我们按照人体的需求，儿童呢一天有一个就够了，成人呢有两个或者是三个都可以。吃多了就不利于消化吸收，也没有用，多余了吃多了也是浪费。所以对于一个正常人来讲，一日食一个鸡蛋就够晒噶啦。咁至于关于鸡蛋嘅传言咧，话鸡蛋同豆浆、牛奶相克，感冒唔可以食鸡蛋，都只系流言嚟嘅啫。但系对于生食鸡蛋呢种方式而言咧，确实存在一定嘅风险。另外都唔好将啲鸡蛋放喺微波炉加热，小心鸡蛋会爆炸。嗱，今期嘅节目当中咧，我哋就为大家调查咗有关鸡蛋嘅一啲禁忌嘅问题。咁除咗鸡蛋唔适宜生食同埋唔可以放微波炉进行加热嘅呢啲禁忌之外咧，其他食物相克嘅禁忌以及感冒唔可以食鸡蛋嘅禁忌咧，都只不过系流言嚟嘅啫。咁好啦，今期节目就差唔多咯。最后咧，琪琪要提醒一下大家，记得参与我哋嘅有奖问答啊！今期节目系咁多，我哋下期再见啦，拜拜。